他还在生一人姐姐气啊？一人姐姐是逗你的。妈，我一定要加入少先队。好啊。两个姐姐小的时候啊，一个是小队长，一个是中队长。你当然要努力了，是吧？哎，阿妮，阿妮，阿妮，我有句话要跟你说。哎呀，到时候你说，你倒是快说呀！你说我可以入少队吗？可以，真的。太好了，阿妮，你说什么我都信。不过嘛，一会儿开会的时候，你一定要投我一张票。我会的。阿妮，我姨妈说了，如果我要是入上队了，她呀就带我去看《怪物史莱克》。哎，咱们一块儿去怎么样？我不喜欢那个片子。那你喜欢什么片子呀？我喜欢《苏菲的世界》那样的片子。那好，我请你吧。好吧。哎呀，上课了，咱们赶快走吧。哎，阿妮，我扶着你吧。哎，慢点。同学们，我们现在开始开班会。我们今天班会的主要内容是选取六名同学入队。以前我们都是采取无记名的方式，今天我们采取民主的方式。如果提名哪位同学，要阐述自己的理由。如果反对也可以说出来，票数呢以半数为准。张楠，你来监票。现在我们就开始。巫师豪，你先说。我选周小小，他学习刻苦，乐于助人，又关心班集体。大家同意吗？高老师全体通过。好。我们继续。马新宇，我选郑可气，他挺聪明的，所有脑筋急转弯都难不倒他。如果有这方面的大赛，他肯定得第一。大家有没有反对意见呢？老师，我反对。我觉得郑可气是挺聪明的，但是在学习的时候有些马虎，不爱班集体，整天跟我们讲些大道理。动不动就跟我们讲些美国的文明史，美国的文明史有我们中国长吗？所以我觉得他的思想有些问题。安妮，我反对刘润玄的意见。我认为郑可气知识面广，思维活跃，团结同学，尊敬老师，可以入队。那我们举手表决好不好？一二三四五六七八九十十一十二十三十四十五十六，高老师还差一票。有点遗憾的郑可气，要继续努力，还是很有希望的。当你们想选我的时候，我可能已经飞走了。别担心，那也要继续努力啊。咱们出去荡荡秋千吧。我没心思。没选上就没选上，我一直不是校选队员。可你今天入上队了呀。要是能让，我就让给你。那你说怎么才能入上队啊？学习好，思想好，多做好人好事，就这些吧。我得先学会做好人，然后就会做好事了。是啊，别想那个了，咱们出去玩吧。那好吧。哎呦，给小枕头多盛点肉肉啊！来，枕头。哎呀，别泄气，别泄气啊！以后还有的是机会呢。李曼，
你还带我去看实力课二吗？那当然了，姨妈答应你的事儿不会变的。真的？太棒了！谢谢姨妈，谢谢姨妈。不过我有个同学也要去，带着他去怎么样？可以啊，家人呢？真的？这票可是很贵的。我自己交钱行不行啊？男生还是女生啊？女生又怎么了？家人呢？你到底是哪一关没过啊？好像是思想不够先进吧。哎，依然姐姐，什么叫思想先进啊？我告诉你啊，要关心国家大事，还有做假证书这种事情以后再也不能发生了。就这么简单？哎呀，姨妈，我就差一票，哎呦，自己举手就好了。那只能说明你啊拉票拉得不成功。哎，下次你把同学叫来，我帮你搞定。真的？哎，哪有你这样的姐姐，这娇弟弟怎么会？哎呀，跟他开玩笑嘛，别那么郁闷了啊。你逗我玩了你，哼。睡觉呢，哎，你说我背了半天，怎么一个单词都没记住啊？哎，我听说报纸上介绍有一种什么抗遗忘单词速记盘，30小时之后能记住3000个单词，相信吗？我没试过，才200多块钱，要是花200多块能在30小时之后记住3000个单词，我都能当翻译了。又在说大话了。妈妈，你没睡午觉啊？那么哇啦哇啦的，我能睡着吗？妈妈，你头又疼了，我帮你按按。哎，妈妈，你给我们讲讲太太学堂的事吧，肯定好玩。有什么好讲的？小孩子家知道这些干嘛？不讲算了。妈妈，我给你讲一个吧。你这满脑子装的都是这些东西。你这个单词能背得好吗？妈妈，我不就是给你讲个笑话吗？好了，快背你的单词吧啊！哎，小枕头怎么这两天没有声音了呢？小枕头这两天特没精神，受打击了呗。那你们俩就好好开导开导他嘛。他也太脆弱了，哎，太没意思了。什么没意思啊？生活呗。妈，我要是早生100年就好了，那时我就能赶上辛亥革命、北伐、抗日战争、解放战争，我就能参加打仗了，那多刺激啊！宝贝儿，你没发烧吧？我很正常啊，我呀就是觉得生活太平淡了。夏振涛，你不就是没当上少先队员吗？别着急，等我以后当了国家领导，我就下令所有婴儿一落地就参加婴儿先锋队，这样不都解决了吗？那跟我有什么关系啊？有啊，到那时候你肯定有小孩，他就不用像你这么难过啦。哎呀，到时候再说吧。姨妈，我有个要求，希望你可以同意。什么要求啊？从明天起，我想自己上学，不用你们接送。那怎么行啊？你问问姐姐，他们同意吗？哎，可以吗？当然不行了。你去看看那个未成年保护法，少儿在没有家长的陪同下，不能擅自乘坐公交车，我们得对你爸爸妈妈负责。就是，
你还小，跟我们不一样。那你看人家潘冬子像我这么大，人家都当成红军了。你现在也可以去参加解放军啊，有人要你吗？你们都不理解我。过马路当心点，在学校乖点听话啊！放心吧，姨妈。好，放学我来接你啊！姨妈，再见。再见。要不要到校医那看一看呀？哦，不用了，我回家躺一会儿就可以了。那我派个同学送你回家吧。不用了，不用了，我自己可以。嗯，那你路上小心一点啊。嗯，高老师再见。嗯，对了，需不需要给家里打个电话呀？不需要，不需要。高老师再见。天爷，给我一次机会吧，让我当一次英雄，我一定能成功的。小朋友，你背了那么重的书包，坐这儿吧。啊，不用了，阿姨。啊，那你站好了。小朋友，你不好了啊！哎，放心吧。没事，没事啊。哎，怎么没小偷啊？如果有，我立刻就会冲上去。小朋友，这是我老公。嗯，对不起。没事，不好意思。离婚，父母间相互支持和合作的关系将对孩子的成长大有益处。通常意味着不仅要保持与父母的关系，而且应该保持和其他亲属的关系。听说公园里挺爱出事的，哼，进去看看。怪呀，怎么没有坏蛋呀？闹鬼了吗？不会吧。
天爷呀，给我次机会，让我当次英雄。安妮，阿姨，你知道小枕头怎么还没出来啊？小枕头已经起驾回家了，他说有点不舒服。哦，他什么时候走的呢？上完第一节课走的。谢谢你告诉阿姨啊。再见，阿姨。再见。快看体育频道。你怎么又霸道了？哎呀，我要看那个频道。哎呀，这个节目可精彩呢，你爱看一下嘛。不行，我看。哎呀，枕头回来了没有？没有啊。他同学说他两点钟就走了，说他身体不好，怎么回事啊？我们三点多到家的，没看到他。今天几点了？四点多了。四点了他还不回来，他到底去哪儿了？你说，他会不会走丢了？不会的，他那么聪明。妈妈，我给你去倒杯水。妈妈，说这孩子，他可能去哪玩了吧？他走的时候就不舒服，你说他会不会晕到什么地方去？妈妈，别瞎猜，吓唬自己了。这两天小枕头少言寡语，为入队事情闷闷不乐，他会去干什么呢？少年之声，有可能。哎，可心，他不会模仿你去电台了吧？那我打电话问问。喂，你好，我想问一下有没有一个叫真可气的小学生在你们那儿？没有啊。那如果他去你们那儿了，能给我们家打个电话吗？电话是6666-4544。啊，谢谢啊。妈妈，要不要告诉爸爸？哎呀，先别急，我总觉得他没事。哎呀，但愿是这样吧。要是小枕头真的有个三长两短的，我怎么向你阿姨交代呢？不行，咱们还是报警吧。哎，妈妈，你先别着急，要不我和可心去找找。你脚不舒服，还是在家等着吧。不行不行，我得去找，那不得把我急死了。那这样吧，我在家里等，你们去找。他要是回来了，我就打电话给你们。好吧，我们走。打搅了，我是小枕头，我是真可气的姐姐。对，他到现在还没回家呢。高老师，你能给我几个同学的电话号码吗？我想他会不会去同学家了。自行车的人。
是好人还是坏人啊？你别怕，我叫甲壳虫，他叫华真虎，我们出来玩的。那，对不起，我现在要回家了。哎，我回家？你没看见现在公园门早就关了？别想了，一看你这副样就是个逃学的主。今天遇见我们，算你有福气。一会儿我们送你回家，不过你得先陪我们溜溜。去哪儿啊？就在这里呗，跟我们走。那我要是不去呢？不去，到目前为止还没有我们指挥不了的人。你看这片公园里一个人也没有了。听说啊，这个公园里以前是个大坟地，还发生过杀人抢劫的事情。你要是不听我们的，别怪我们保护不了你的安全。那好吧，我跟你们走。嘿，小孩，快点！妈妈，小沈都回来了吗？没有，报警了。跟你们说，今天晚上都不要睡觉，等小枕头。去哪儿了呢？你说，不急死人！哎，你们真的能送我回家吗？我们说话算话。哎呀，你怎么跟个女人似的，婆婆妈妈的？那你们到底要干什么呀？带你玩玩，看到没有？前面马上就到了。什么呀？知道我们要干嘛了吗？不知道。我们呀，想摘点海棠，你跟我放哨。哎，这果子是公园的，你们怎么能乱摘啊？嘿，你还挺爱哄我。小孩，你想做个男人，要像我们一样坚强勇敢，懂吗？可是你们，我们又没妨碍别人。海棠虎，上。那你们真会功夫呀，哪一派的？记住，我们不仅会上坡爬树，我们最主要的还是帮助那些在学校里受欺负的人。哎，我们热爱的果子你都捡起来啊。哎，知道了。那你们为什么不去买呀？哎呦，那多没劲儿。你们是哪个学校的呀？别管呢。干嘛想告我们去？以后要需要我再跟你们说。怎么回事？干嘛呢？小孩，怎么回事？干嘛呢？小孩，哎，真的没我事儿，你饶我吧。没你事儿，偷海棠去了。没有啊，你怎么回事？我对不起，我都抓着你了，你还不承认？你饶了我吧，对不起。走了，去派出所，快点走。不行，他们是他们。走，上班去。没偷。走。庄啊，没有呢，你马上回来。嗯，好吧。妈妈，你告诉爸爸了？这么大的事儿，我怎么能不告诉他呢？哎，我来接。那个。哎呀，妈妈，来。喂，派出所？什么？小枕头找到了？啊，好，我们马上来啊！小枕头找到了，哎，快去！妈妈，英啊，衣服，我错了。哎，还有我们呢，我们俩为了等你，到现在饭还没吃呢。依人姐姐，可心姐姐，对不起。我说小枕头，你怎么那么经不起吓？就那两个小屁孩，你就跟他们走了？我只不过想发生一件特别大的事情。然后吧，我就做了一个梦，梦见抓小偷的梦。梦里真是英勇无比呀。
我呀一醒来，突然一看有两个小孩偷海棠，我一想，小孩嘛又不是什么大人，偷几个海棠怎么了？瞧，还在为他们说话呢。姨妈，我觉得他们挺好的呀，啊，自己上派出所就认错误，有的小孩就不去。枕头，你今天虽然没有犯什么大错，可是你以后不许再这样任性了，知道吗？啊，知道了。谎称头疼离开学校本来就不对，还跑出去到什么公园跟不认识人摘海棠。今天啊，你是一个错误连一个错误的，你要好好的反省反省，懂吗？嗯。好了好了，我来说两句，啊。来，哎呀，小枕头今天犯了一连串的错误，我相信连他自己也没有想到。啊，不过有一点呢，我是可以理解，那就是没有当成少先队员的心情。不瞒你们说啊，我小时候也不是少先队员，为什么呢？因为调皮，老选不上。可是我就没有采取小枕头的方式，啊，我呢就到老师家去，跟老师谈话。我跟老师说，调皮也是一种才能啊，不可小视。老师听我说的有道理，就答应下一批发展我。结果很不巧，学校很快停课了，我当少先队员的想法就成了永远的泡影。可是小枕头能不能马上采取一种正确的态度来处理这件事呢？我认为不行。为什么呢？因为他还是个孩子。那你的意思是小枕头的行为可以原谅了？是的，我们不能一味地批评他，你多让我们着急啊，外面坏人那么多啊，你不能这样不能那样。我相信通过这件事，小枕头会知道以后该怎么处理类似的问题，啊，以后要升学，要工作，要恋爱，结婚，哪能事事如意呀？啊，啊，遇到问题怎么办，就看你自己的了。嗯，姨妈，姨父啊，其实我不是因为没有当上少先队员才这样的。嗯，我只不过觉得生活呀太平淡了。等你长大你就知道了。什么是生活啊？生活可不是放电影啊。那是什么？生活呀，像一条古老的河，就在你身边流淌着啊。有时候也有惊涛骇浪，但大多数时候是平静的，甚至会让你觉得郁闷。这就是生活。哇，老爸，你说的太好了，真是个哲人。老爸，我要把你说的话都写到作文里面去。姨父啊，我一直以为我老爸才会这样，现在我太幸运了，又有一个老爸。是吗？好孩子。哎呦呦呦呦，你们今天都在这儿赞美庄尔仲，我呢？妈妈你也好。姨妈，我老爸说了，成功的男人的背后总有一个更成功的女人，那女人就是你。哦，是吗？那还有错？小家伙，好，夏，当心啊，当心后边车。姨妈，再见。再见。哎，枕头，放学就在那门口等我啊，别乱跑。好，放心吧，姨妈。姨妈，再见。再见。可气，你头好了吗？还晕吗？哦，好了，也不晕了，赶快上学去吧。你昨天作业写完了吗？早就写完了。今天开始我们放假，第一要认真完成作业，第二要注意安全，第三呢主动啊帮着父母做做家务事儿。
孙老师，你找我？你知道我找你什么事儿吗？知道。你期末考试成绩让我特别失望，你看看可心的成绩始终都是那么好，你们天天在一起，你就没有压力？当然有了，但我是我，他是他，要我的成绩跟他一样好啊，不太可能。我没说他考多少分就让你考多少分，你学习成绩总是忽上忽下的，特别不稳定，你找没找过原因？我浮躁呗，坐不下来。知道原因就好。我希望你在假期啊花点时间补补功课，下学期把学习成绩抓上去。嗯，知道了。孙老师，我可以走了吗？去吧。嗯。哎，你知道吗？大片又来了，特别适合咱们看，什么蜘蛛侠二、车神、哈利波特三，我明天就去买票。别忘乎所以了，回家他们问起你的成绩怎么办啊？回家再说，反正想那么多也没有，总之该干什么还得干什么。哎，我有好多计划呢，什么听演唱会、上舞蹈班，还有减肥。你呀，还是先过了爸爸妈妈这一关吧，你可要帮我试试看吧。都不在，哎呦，太好了！哎，我在呢。不，你吓死我了！哎，你怎么跟大花猫似的？我妈妈呢？姨妈去她的学堂领考卷去了。他们也考试啊？你以为就咱们仨考试啊？小枕头，你在干什么呢？我在给我老爸老妈，写我最近的考试成绩呢。考得怎么样？汇报汇报。嗯，挺好的。语文是98，体育呢是99，思想呢是65，音乐是75。还行，好好汇报啊。哎，小枕头，那你还不如发个 email 给你妈妈呢。我妈妈说，她要写信，她说见字儿跟见人一样，所以我再给他们画幅画，他们不就踏实了吗？那你好好画吧啊。嗯，画得漂亮一点。我也走了。谁的？让我看看。还我！你还我！我知道谁的。哎，你对我保了那么久的秘密，总该让我分享一下了啊！不行，你还我！有什么不行的？我不会说出去的。那也不行，你还我！别扔。我念给你听，你还我。可心，你好。小枕头，你在干什么呢？妈妈回来了，你还我，还给我。停停停，好吧，就算我没福气，不过你得答应我一个要求。什么要求？帮我过关，好吧，还给我。嗯。吃饭别出声。哎，你妈，你考了多少分啊？我们今天都有考试，容易着呢。你妈，你肯定是个好学生，我保证。哎，怡然，今天不是去拿成绩单了吗？是啊，我们今哎呦，哎呦，妈妈，怎么了？我突然就胃疼啊！我不吃了。怎么好好的就胃疼啊？我早上买个烤白薯，全给吃了。啊！我回房间给趴一会儿。要不要去医院啊？啊，不用了，我趴会儿就好了。怎么会呢？你们吃，我去给他找药啊。啊，没事吧？哈。哎呦。你怎么了？我还以为妈妈不会问了呢。可能嘛，每次期末回家妈妈都要开成绩单，都老规矩了。那怎么办啊？你以为打个叉就完了？躲了初一，躲不了十五。哎呀，怎么办？来，哎呦，这是胃疼药，哎呀，吃了就不痛了。
啊，痛得厉害，咱们还去医院吧。嗯，不用了。哎呦，我给他拿杯热水。啊，哎呦啊，哎呦，哎呦，你还真吃啊？你要装到什么时候去？那你说怎么办啊？实话实说吧。那可不行。来，哎呦，哎呦，来，快！妈妈，你放一边，我一会儿吃。我来拿。哎，拿着，不行，现在吃。真要现在吃？不吃呢，吃个药连小枕头都不如。来，快，快吃下去。嗯。多喝点。哎呀。这药怎么那么苦啊？哎呀，傻孩子，哪有不苦的药？妈妈，我一会儿再疼了再叫你们。哎，我吃完药一会儿应该会好一点了。妈妈，我来照顾他吧。嗯，好吧。嗯，他要再疼你就喊我一声啊。嗯，好的。嗯，哎呦，哎呀，妈妈你放心吧。嗯，没事没事。哎呦，哎呦，哎呦，哎呦啊！装病都装不好，还不如不装呢。那我把成绩单给妈妈看了。那可不行，你拿得出去，我可拿不出去。我让妈妈先看我的，帮你铺垫，让她有个思想准备。只有这样了。哎，你可要替我说好话，让妈妈觉得没事，努努力就上去了。知道了。这是我的成绩单。啊。嗯，你的成绩单妈妈不看都放心。我就想知道一人到底考多少分。还凑合吧。凑合。妈妈，这事你也不能急，因为他自己也挺着急的。我假期里帮他补课。啊，还是等他胃不痛的时候，妈再问问他吧。妈妈。你就别问他了，我告诉你吧，两门主课不及格，数学和政治，其他的副科也都是刚刚及格。我怎么听着你说，他怎么连上学期的成绩好都没有啊？啊，也不是，语文和英语都上去了，语文考得还比我好呢。哎呀，这成绩怎么能考大学呢？以后，我还去问问他去了。妈妈，你让他自己想想吧，你急也没用，他也考不出好成绩给你看呀。哎呀，你说你们这俩孩子，他就比你早生出来5个小时，就这么不一样。哎，你妈，我老爸说世上从来没有相同的叶子，何况人呢？哦，哎，朱德庸真伟大，他把人世间这点事情全想透了。听说他的作品要改话剧，哇塞，真是太厉害了！还朱德庸呢，自己的事情一点都不操心。哦，对了，怎么样，你汇报完了？我连你也一起汇报了。啊，不过也好，省得我跟妈妈面对面，她生气我也生气。哎，她说什么了？她当然生气了，说要找你，被我拦住了。那下一步呢？那就看你的啦，你得表态啊。争取下学期翻身。好吧，嗯嗯，哎。